你在这等我一下，我去洗手来。你千万别走啊，就在这等我。干嘛去啊？等我。徐正，对不起，我骗了你。今天其实不是我生日，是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日子。到现在已经6570天了，从我第一眼看见你开始，我就想嫁给你。这是我的心，你能收下吗？别多说了，并不可惜，感觉自己正向世界偏离，从一数到七会消失殆尽，我们仅有的关系。说多了只会平添寂寞几公里，浑身无力夹藏风雨，这对废土给不起。等你彻底到手了，不能反悔了。我想说什么要说多久，还不都由着我。我不会反悔。等下回家开车一定要小心啊！开车的时候千万别看手机，到家再回我。晚安，早点休息。除了你没什么就失去。